朕欲征伐四野，开治边郡。张骞，朕现命你为我大汉使节，出使大月支，并查探西域各国，通其有无，以备匈奴来犯。遵旨。微臣定当不辱使命，不失汉节，尽心竭力以谢圣恩。好，回朝之日，朕当亲迎为贺。你去吧。建元3年，故地刘彻招募天下勇士，出使月支。郎官张骞接榜而出，率100人之队，先后2次前往西域，总历17年。从此，开启了西北诸国与汉朝往来的新时代。风起剑章第2集。父亲，请允许我出兵汉国。修图，你的理由呢？汉国皇帝霸占了我的妻子，这就是理由。哦，你的妻子不是好好的吗？不，我指的是我最初的妻子韩嫣。哦，是韩颓当的孙女啊。韩嫣生下来后，和你年纪最配，就许配给了你。说起来，这韩家的小嫣姑娘，长得还真是漂亮，性子也和我们匈奴挺相似，不像别的汉人那般懦弱。是的，就是小嫣，她现在被汉国皇帝霸占了。汉国的皇帝用上大夫的官职绑住她，把她锁在深宫里。你等等，你说上大夫，那是个男人吧？如果我记得没错，韩家的小嫣姑娘早在4年前嫁给你后就坠崖死了，尸首摔得血肉模糊，又怎么会再次出现？而且一个是男，一个是女，2人只是同名同姓吧？对不起，父亲大人，小嫣不是女孩子，韩家也没有女儿，他们为了回国欺骗了你，欺骗了我们所有人。4年前我娶妻那天，小嫣，为什么臣妾的大喜日子，你为什么无缘无故乱跑？不，什么都别说了，快跟我回去，天亮还要给各位长辈奉茶见礼呢。我是不可能当你妻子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也是男的，出生13年来一直都是。你，小嫣，如果你不喜欢我，不愿意嫁给我，就直说好了，何必说这种谎话？我没有说谎，你看清楚了。单于要祖父答应将家族里的女孩子嫁过来，才允许他回国。祖父答应了，但是族里一直没有女孩出生，只除了我。父亲便给我取名为嫣，假装成女孩。哼，你们都被骗了。他们把我留下来，是为他们争取回去的时间，然后让你们杀。事情就是这样。接着，我就假称他摔死，其实是放他回了汉国。我欺骗了你，因为我知道，如果你知晓真相，一定会杀了小嫣。什么？你？当时我就当他已经死了。父亲大人，
我再次请求您允许我出兵。当初指腹为婚，韩嫣是女，是我的妻子；是男，便是我的兄弟。汉国皇帝夺我妻子，辱我兄弟。如果我就这么忍气吞声，还算什么男人？所以我一定要去救他。你说的出兵理由，就是汉国皇帝霸占韩嫣？这是我方探子得到的情报，还是只是传闻，或者是对方故意放出来的消息？这个作战非同儿戏，仅仅因为一个未经证实的消息就贸然出兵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虽然目前真正称得上是我匈奴敌人的只有汉国，但其他诸国无不虎视眈眈。天下越乱，他们就越好从乱中取利。是，孩儿谨记父亲教诲。那么，如何才能知道这消息是真是假？很简单，一封书信便可。修图给国师请安。这是向汉国皇帝要人的国书。如果消息是假，韩嫣马上就会被送到匈奴来，回到你身边。如果消息是真，汉国皇帝暴跳如雷要开战，冲动之下必然准备不足，我们均可从容应对。诸位爱卿，怎么看？启奏万岁！匈奴虽然言辞傲慢，但并无十分失礼之处。他们所要求的也并非割地等动摇社稷根本之事。故臣以为，就是说要答应了。是。正如匈奴国书所言，二国已和亲，两主欢悦。我大汉若能以和为贵，顺天恤民，世世相传，食之无穷，则能使百姓莫不得益。臣请万岁为社稷天下苍生割爱。以和为贵呀！放肆！诸位爱卿的记性，未免也太差了吧？难道你们忘了，是谁发下毒誓，要灭我大汉？是谁将我大汉的兵力配置透露出去？匈奴本来没有文字，也没有铁器，是谁教给他们分条记载事物的方法？又是谁将我大汉制铁之术带给了他们？中行月还没死呢，这国书就是他亲笔写的。都给朕听好了，我大汉绝对不能再出第二个中行月。在写什么呢？你来了。北军扩充后，共为8校，必须有个统一的规章才行。我正在起草，等写完了，你看一下。别闹，都糊了。糊了就扔了，反正不过是草稿。哎，你倒大方，这一副缣帛，可抵普通人家好多天用度了。真的别闹，静静的等我写完，好不好？好吧。上次休沐，你有回家吧？是啊，我还特地跟你辞行的。那伯母和你弟弟都好吗？
大家都挺好的。生活上可有什么不便？如果有，尽管跟朕说。唉，你赐的金山银山都能压死人了，10辈子也用不完啊。是吗？哦，那就好。我大汉若能以和为贵，顺天血民，世世相传，食之无等。忘了，是谁发下毒誓，要灭我大汉？当年中行月不过是个被迫陪嫁去匈奴的宦官，就已经给大汉造成了巨大的威胁。如今，王孙是我的心腹，知道的实在太多了。万一他，朕将成为大汉的千古罪人。请皇上割爱，臣社稷苍生为割爱，天为而治。匈奴使者只会知道王孙得疾病去世了，若不相信，有尸体为证。对，只要下手够快。终于写好了。这又是什么上古名剑？瞧你都看呆了。还是原来的那把，只是闲着无聊，随便看看。我写得很慢吗？是有够慢的。来，给朕瞧瞧。除中垒外，又增置屯骑、虎贲等8校，分别屯于长安城。不行，用剑刺会留下明显的伤口。如果匈奴使者要求验尸，就麻烦了。得赶快找一种无色无味，喝了之后会像睡着的药，怎么查也发现不了是中毒的药。对，你怎么抖成这样？很冷吗？来人！别叫人来，别走，哪儿也不要去，好不好，王孙？为什么不再多给朕一点时间？20年，不，10年，只要10年，朕就要匈奴好看。小燕，多次去信不见回复，我已带着人马前来迎接你。3天后到达长安，等我。修图，你这个笨蛋！去吧。禀大人，万岁召见。我这就过去。修图，你不应该来的。我现在过得很好，你真的不需要担心。事情并不如你想象的那样，忘记我吧，快回去。今日接到急报说，有小股匈奴正在我大汉边境侵扰，朕正和李靖商议该如何处理。王孙怎么看呢？匈奴竟然敢到我边境，自然应当驱除。他们这次来，似乎是因为朕迟迟没有对他们的要求做出回应。
软的不行就想来硬的。哼，王孙，你该明白，朕真的不希望你到匈奴那边去，更没打算让你去，所以你尽可以放心。是，皇上深恩厚道，臣铭记在心。朕希望你能继续为我大汉尽心竭力。臣不敢有望。李爱卿，朕命你带领1万骑兵，火速赶赴前线，驱除匈奴。朕会另给当地太守旨意，让他配合你，授你调度节制。臣领旨。皇上，臣也愿望。此次领兵的是修图，臣对此人颇为了解，如若前往，便可知己知彼。哼，你怎么知道领兵的是修图？啊，这，臣只是听说。哼，听说？李青，你先下去吧，做好准备，后天就出发。是。你请战，对敌？哼，朕不让你走，你就想法子要自己赶去。你说，这是什么？在朕为自己的花心反省的时候，你在思念你的青梅竹马。朕为怎样才能应付好匈奴，为如何保住你而痛苦万分的时候，你却在和九旗人互通款曲。现在，匈奴来接人了，终于能离开朕了，你很高兴是不是？不是的，他的书信我一直都没有理会。这一次我是叫他打消念头，叫他赶快回去。来，你看一下呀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朕不看。原来，你们一直都有书信来往，天各一方，只能鸿雁传书。哈，真是让人肝肠寸断呐！要朕看你们卿卿我我，情话绵绵，朕做不到。我告诉他，我喜欢的人是你刘彻，我现在过得很幸福，我愿意这样过一辈子。哼，笑话！朕见一个爱一个，见异思迁，狼心狗肺。朕不忠不孝，不遵祖宗教诲，与元老祖母为敌。朕不仁不义，只顾大兴土木，纵马游猎，将万千灾民弃之不顾。这样的朕，有什么值得你喜欢？祖宗的教诲是黄老无为，今日已不合时宜，正应有所变革。你所做的顺应天理，能使大汉更加富强。至于大兴土木，纵马游猎，太皇太后专权使你无法作为，只有在世慈福，避其锋芒，积蓄力量，才能在适当的时机予以反击啊！我喜欢你，因为你有抱负，有能力，胸怀大志，敢做敢当，不管遇到什么事都能保持理智，一切以大局为重。你是大汉的皇帝，你做得很好，而且你能做得更好。哼，因为朕是皇帝吗？匈奴灭月氏、楼兰、乌孙以及周边26国，把反抗不服的全部杀死。如果不满足他们的要求，就只有一战。到时候，大汉的下场将与他们一样。王孙，如果朕不是皇帝，你还会愿意和朕在一起吗？圣上有旨，宣卫青、卫子夫觐见。这姐弟俩长得可真像啊！是啊，简直就像他姐姐换了男装一般。呵呵，来，卫青，到朕这里来。是。
你说什么？你要本宫去看望那个卫子夫？是，奴婢只是觉得，万一皇上问起来，也好交代。不错，看望宫中有孕的妃嫔，确实是国母的本分。可皇上心里还有我这个皇后吗？自从被迫移居到这长门宫，他还记得我是他的皇后吗？身为皇帝，自然少不了妃嫔。只是天下美女那么多，皇上为何还不知足？为什么还要去宠幸男子？卫子夫算什么东西？竟然为了邀宠，把自己的亲弟弟也拉进来，要本宫去看望他，他也配？你没有遵守约定，你答应过我，卫青长大成事前不会碰他，你实现了。对，但那又怎样？朕就是这样的人，你不是早就知道了吗？刘彻，你以前不是这样的。哈哈哈，朕一直是这样。朕是男人，喜欢狩猎，更喜欢各种不同的美人。王森，你也是男人，你应该明白。我不明白。哈哈哈，是吗？那就是朕的不是了。朕知道，这会让你生气，可这是朕的老毛病了。以前改不了，现在改不了，以后也永远改不了。放开我！是朕不对，统统都是朕的错。朕毁了你，现在又毁了另一个14岁的孩子。这样的朕，你还会说喜欢吗？你说啊！如果不，那就快走吧，离开这里，匈奴那边去。他一直在等着你，他会不要妻子，不要孩子，永远只要你一个。我喜欢你，因为你有抱负，有能力，胸怀大志。告诉我，我喜欢的人是你刘彻。他现在过得很幸福。不是的，他的书信我一直都没有领会。这一次，我是叫他打消念头。值夜的时候不可以喝酒。来，尝一口。不要，太强人了。不会喝酒算什么男人呀？会喝酒的女人多的是，难道他们喝几口酒就变成男人了吗？你的歪理越来越多了。魏大人，有贵人相请。贵人？是谁？魏大人去了就知道了。等等，把话说清楚。走。卫青。哼，匈奴的野种，要不是长公主仁慈，就连你也一起结果了。哪个长公主？哈，等你到了黄泉，问问那个小南昌，不就知道了？开心吧，阿娇，娘把这小南昌抓来给你出气，哼，要杀要剐，阿娇全凭你高兴。是陈皇后，还有她的母亲关陶太主。哼，就是这张脸，和卫子夫那贱人还真是一模一样。你想要什么？要钱财，还是要欢慰？说出来，
本宫会满足你，然后你就乖乖的离开吧。臣什么也不要，臣姐也并没向皇上要求过任何东西。不要脸！弟弟是个小贱人，你这做弟弟的怎么也跟着犯贱？亏你还是堂堂男子汉，身为男子却接受另一个男人的宠幸，简直是贱到了家！哼！那么喜欢男人吗？好，本公主就成全你。你们给我把他玩死！像这样的男娼，只配这种死法。哼！王孙，这比王孙可是削铁如泥的利器，就算你是不会武功的小孩，有他在手，要宰了这几个人，也照样轻而易举。他有剑！你竟敢杀人！杀了他，把他给我剁碎了！我不想死。朕想听听皇后的解释。臣妾想皇上啊，每天每个时辰都在想皇上现在在做什么，是该上朝了吧？要听多少唠叨？该下朝了吧？又要看多少奏折？皇后，该进膳了吧？御膳不知合不合您的胃口，也不能总是忙着正事，要出去散散心，但也不能太忘记时间。皇后，天气越来越凉了，皇上小时候总有踢被子的习惯，得吩咐人看着，小心千万别着凉。皇后，够了，不要东拉西扯。朕的问题你还没回答呢。臣妾没有什么好说的了。父亲大人不过是依照臣妾的命令，在掖庭里诏狱。如果皇上要降罪，就请惩罚臣妾一人吧。无论是什么样的责罚，臣妾都甘之如饴。哼！皇上，我才是你的结发妻子。你说过的，如果我愿意嫁给你，你会用黄金为我盖一座屋子，我们白头到老，子孙满堂，你都忘记了吗？谢谢您，韩大人。如果不是您这把剑，我就没命回来了。哎，别起来，你伤得不轻，比公孙敖严重多了。好剑。把他送给我的是恶名昭著的匈奴人，不过制造他的却是一个汉人。我在掖庭里没有看到他的鞘，是在你这里吧？来，把它收好了，以后还用得着呢。韩大人，留着防身吧。这么好的东西给我，真是浪费了。皇上给你们魏家的赏赐，你都知道了吧？你的兄弟姐妹，连带帮你报信的公孙敖一家，一个不漏。你记好了，这还只是开始。以后的日子里，类似的事情会像家常便饭一般。这次如果不是有他，你会怎么样？所以，还是乖乖收好吧。但是，
别恨皇后，别恨她。虽然她把你伤成这样，我还是希望你不要恨她。韩大人，皇后也只是个普通的女人，一个拼命想要挽回丈夫的可怜妻子罢了。如果换成是我，恐怕也会做出同样的事情来。不要把我想得太好了，魏大人，我不是圣人。其实，我的天地比作为女人的她要宽广，所以从这点来说，我比她幸运多了。如果皇上最喜欢的人不再是我，那也没关系，只要我还能得到他的信任，还能帮助他，那就足够了。韩大人，您可回来了，快去看看皇上吧。皇上怎么了？哎呀，您去看看就知道了。皇上怎么了？皇上，好疼，好疼啊！朕的头快要裂开了。皇上怎么会突然这样？御医呢？去换了没？御医是换了，但皇上这个样子，谁也没办法靠近呀。下午韩大人您出去后，皇上找不到您，就开始发火，跟着喊头疼，不久就变成这样了。好疼！韩大人，好疼啊！你和皇上一整天都在一起，就没看出一点异样？皇上，忍耐一下，不要动，让御医给您诊治。王孙，是你吗？王孙，你还回来做什么？既然把朕抛下，又何必回来？走啊！你走啊！我没有走，我哪里也不会去，这里就是我的家，我发过誓，我会陪着你，一直陪着你。快为皇上用针！我说好的，你要给我看大汉大大的疆土，你要带我去草原，去我出生的地方。你还没把我推到水里呢，你还没报仇，我怎么能走？王孙，不要走，就待在这儿，留在朕的身边，哪儿也不要去。不要走，不要走，就待在这儿，不要走，不要。是蜈蚣！万岁洪福，是这条蜈蚣钻进了耳朵，才头痛不止的。这蜈蚣是从哪儿来的？惊蛰雷声一响，虫子、长蛇之类的事物便都惊醒过来。这蜈蚣钻耳之事，在乡野民间是常有的。那是在民间，宫中日日有人打扫，怎么还会有蜈蚣爬进来？宫中人那么多，他怎么偏偏钻进朕的耳朵里？哼，莫非他能认人？那天皇上的耳朵里钻进了一只蜈蚣，怎么赶也赶不出来。正好你二姐带着儿子来到宫中看望卫子夫，不知怎么孩子突然大哭起来，这一哭就把蜈蚣给吓出来了。蜈蚣怎么会钻到皇上的耳朵里？这正是有文章的地方啊！如果只是巧合，那就更方便了。只是一条蜈蚣钻到人耳朵里了，能有什么文章？你知道什么是巫蛊之术吗？利用巫蛊可神不知鬼不觉地杀人。现在，竟有蜈蚣突破驱虫药的阻碍，钻进了皇上的耳朵里。
而在长门宫，皇后不顾禁令招女巫做法。阿青，你想一想，这意味着什么？哼，巫蛊未必是真，但这场无妄之灾，总要有人去承受。宫中发现的蜈蚣，与这城郊树林里的确实相似。谁？小燕，我来接你了。修图，我不会跟你走的。小燕，当初我没有给你回信，就是最好的回答。既然你来了，我就当面跟你说清楚。修图，报告，跑了个汉人。来，我们走。带着我，你们是出不了长安城的。小燕。走，回草原去，驾！韩大人说：“你知不知道这样有多危险？”语气之中是十分关切。然后呢？小人不敢说。说，是。然后韩大人就抱住那个匈奴人和他亲嘴，接着韩大人就爬上匈奴人的马背，然后两个人就一起走了。退下！快给我退下！是，不会的，王孙不会背叛我，他没有理由离开我的。为何有匈奴潜入却不被发觉？长安的守卫不会如此松懈，定是有人故意放他们进来的。来人，传卫青，立即封锁长安所有关卡，以长安为中心向外开始大搜查，一定要把王孙平安的给朕带回来。是。还有，你马上去韩府，把韩老夫人和韩家幼子请到宫里来，现在就去。别怕，先找个垫脚的地方，慢慢来。那只手也给我。小燕，吃药了。躺着喝，别逞强。小图，你不该来的。真的不希望我乱跑的话，就让我回长安去。否则，不管是下雨还是下刀子，有机会的话，我还是会逃的。你是想说，是我突然出现打破了你平静的生活，我是突然把你掳走的强盗？我担心你被狡诈阴险的汉人欺负欺骗，原来一切都是我多事。不，我感激你的好意。什么被欺负的？身在朝廷，各种摩擦自然无法避免，但这不该成为逃避的理由啊！离开匈奴的时候，我就告诉过你，我希望
能像真正的男儿那样。那在匈奴不也一样吗？匈奴是你出生长大的地方，就因为那个汉国皇帝，因为那个男人，是不是？他强迫你了，是不是？没有任何人强迫过我。你告诉我，你要建功立业，娶妻生子，做个真正的男儿，我相信了，所以欺骗父亲放你走。可是现在呢？你到了汉国，却成了另一个男人的妻子，这和当初留在我的帐篷里有什么区别？哪个掌柜，还不快给老子滚出来！哎呀呀呀！长官，您有什么吩咐？有话好好说，好好说呀！嘘，别出声。皇上有旨，7天之内，韩大人如果不回去，韩家上下不论老小，都得挨刀子抵罪。谁胆敢窝藏，一律极刑处置。魏大人，话已经带到。好，我们走。别担心，他们已经离开了。检查过的地方不会再来第二次，我们可以从容的离开，甚至依照原定计划再住上1晚。不过，我们还是今天就启程吧。修图，别说不可能的事了。不，这是可能的。到这个时候了，你还能平静的自欺欺人吗？什么叫自欺欺人？小燕，刚才如果你叫的话，我和部下们的头颅就会挂在城门上，但你没有叫，这就证明你心里是有我的。你跟我走，然后我会亲自把你的母亲和弟弟都接出来。如果汉国皇帝也喜欢你，又怎么会伤害你的家人呢？不，我很清楚他是什么样的人。如果我真的跟你走了，在他心中就是不折不扣的叛徒，他绝对不会轻易饶恕背叛自己的人。他既然放出话来，就必然会做的。混账！你就要这样回去吗？我们走了5天，好不容易来到这里，只要再前进1步，就是广阔无垠的天地。你要让这些天来的努力都付诸东流吗？那个混账，居然用你全家的性命来威胁你，而你还喜欢他。如果我再任性一点的话，确实可以用全家的性命换回一个人的逍遥。只可惜我不能。修图，你的心意我都知道了。小燕，汉国与匈奴必有一战，总有一天我会跟随汉国的军队到前线来。到那个时候，修图，如果你能的话，打败我，抓住我，我就跟你走。韩大人，检查客栈是你故意的吧，卫青？我欠你一个人情了。走吧，不然就赶不上期限了。驾！天空上堆堆排成行，江水长，秋草黄，草原上琴声忧伤。红叶向南方，飞过芦苇荡。天苍茫，野鹤望，心中是北方家乡啊。
上。